大家好，我是优美音响的李工，下面为大家介绍优美音响的这款 DAN25纯模拟功放跟数字功放一个声音的效果的对比，下面为大家演示一下。首先我们用手机蓝牙来连接这个数字功放大家听一下声音效果。愁緒揮不去，苦悶散不去，為何我心一片空虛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滿腔恨愁不可消除。為何你的嘴裏總是那一句？為何我的心不會死？明白到愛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？好，我們下面來聽一下這個 DAN25的聲音效果。愁緒揮不去，苦悶散不去，為何我心一片空虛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滿腔恨愁不可消除。為何你的嘴裏總是那一句？為何我的心不會死？明白到愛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？我在現場試聽的感覺是，這款數字功放放出來的聲音比較鬆散，高音比較生硬，低音比較模糊。這款模擬功放呢，放出來的聲音比較清晰，人聲甜美，低音渾厚扎實。你們對比之後，聲音感覺怎麼樣呢？